吧？对。哎呦，其实我小时候也有记忆，是猪大油烙饼，特别好吃。请坐，请坐。但是您看，我们这全场啊，大概有60位观众，50、60位，只有1位举手说我经常还吃2口这个，其他人就好像都觉得这个动物油不行，这各种问题。我们这儿拿了3种啊，动物油，猪油、牛油，另外一个不是羊油，是那个欢子油。哎，我就请这位叔叔吧，叔叔您好。我们这儿有3个功效哈，您看看您这个对他们的功效您了解不了解？先来说这个，补中益气、润肤生肌，还有解毒消肿。您觉得这是什么呀？这应该是牛油吧？牛油，没事，您按照您的感觉来放哈。这个是补内容外、润肠通便。大油。猪大油。啊，健脑强身，增强抵抗力。再看看这边也猪油啊。欢子油，您觉得是？有欢子油，真心我没吃过，我倒是听过外用的。所以这3种油您按这个来选。对。那到底对不对？我们听听2位老师怎么说好吗？谢谢叔叔，来，请回。刚才这个大哥，因为他老用猪油啊，老用这个大油和牛油，这个猪油没问题啊。这个我们讲的。内容外哈，那2个要调换一下，换一下，要调换一下。哦，健脑强身、增强抵抗力的是牛油。对，哦，这欢子油咱们基本不吃嘛，对，都是润肤，它是什么？润肤生肌、消毒的嘛，解毒消肿。哦，咱先来说说猪油啊，这个写着补内容外，我们都知道吃完了以后那个脸上能看出来。国际就说明这人有油水，对，脸上放着光，脸上放着光，很容易理解了。滋补到内身体的器官，你才能在外表上反出来，油光锃亮，对，肥头大耳，满面红光。他说这人就是有身体有好处，这个就说的是这个嘛。对脾胃什么？哎，能调和脾胃啊，对这个肺的营养更好啊，是吧？那么你长期使用这个呢，它能够滋润人的皮肤，让人的皮肤感觉到很细腻。对，像国际形容这个女子说皮肤白嫩有如猪油啊，国际真这么形容的。是凝脂啊，有如猪油，因为凝脂太文了，人不知道是什么呀。形容说是这皮肤有如凝脂，脂嘛就是猪油啊。也这人皮肤真好像定猪油似的啊！哎呦，小时候我印象真的是家里就炼猪油，那个香味儿啊。说到这儿哈，我估计好多人都忘了猪油的味儿了。我问问王老师，您还吃吗？现在猪油吃啊，您也吃啊？这个猪油啊，炼的没水平，炼的没水平。真正的猪油，好的猪油炼出了那个白颜色。对啊，这个凝脂了。这个说明了什么呢？说明不会炼猪油，有杂质。我想借这机会，我教给大家一个炼猪油的办法。猪油切成了丁以后，一定要搁水去熬。等这水沏干了，再出了油，它就是白的了。不能是用油。干油哗哗一弄都炸糊了，这个油炸糊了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一个，真正的猪油白的要炸出来要嫩，要不能硬，要有弹性的。你这个猪油都太硬了。对，这个猪油呢，一个就是说要搁点水，你熬的时候油汁捞出来，那个油汁别炸得太焦，太焦了以后这个猪油就黑了。完了以后你搁点花椒，搁点大料，那个猪油味就不一样了。所以呢，我说去那个腥味道了。所以这个是一个，这个油汁儿其实是最好吃的。像贵州啊，它专门有那个就是专门的油汁儿的，它尤其是板油啊，那个板油带皮。那板油上带那层皮，炸出来那个油汁才好吃。好吃，对。所以我说的这话可能都太老了。哎，现在也南方也很多地方吃。所以我说呢，这个猪油呢，为什么说它有这个几个作用呢？我们都知道，以前我们的胰子叫什么？肥皂，叫猪胰子。对，猪胰子就是猪油做的。当然，它不是熬一锅猪油让你脸上抹去，它是配方，有配方的。对，所以它们有美容的作用，就是内吃它有润肤的，外用也可以。这是猪胰子，所以这个猪油呢，这是我们用量比较大的，就是大家都常知道的。这里头呢，就是有一个问题，现在医学上讲，好像胆固醇高。一提胆固醇呢，我们就
吓到了，吓到了一半，不敢吃这个东西。但是你去想，凡是酥皮的点心，都要用油来揉，对，而且它酥，所谓的酥才行。再有一个呢，我们炒鸡蛋的时候，如果都是植物油，不搁一点大油，那个鸡蛋炒出来是硬的。搁一点大油，它是松软的。一个鸡蛋能炒出2个鸡蛋的那个样子。对。再有一个呢，就是说炒菜的香味儿，都是靠这个大油有香味儿，植物油炒出那个菜来不一样没有这个不一样。我记得小时候家里烙那个饼，就是千层的，猪饼，你用猪油烙的和用那植物油烙的不一个味儿。对，就是你刚才说那，就是刚才老爷子说那个起酥。对对对，他那个自己家里那个也是分很多层啊，对不对？说到这儿啊，我相信很多人都忘了这个猪油的香味儿了。我们今天准备了一个特别的美食哈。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，猪油逐渐被人们淡忘，高胆固醇、高脂肪让很多人望而却步。这美味的猪油到底该怎样吃才健康呢？节目现场，2位专家带来了美食猪油拌饭，与您一起寻找儿时的记忆。谁来尝一口啊？来，您来尝一口。刚拌的还热乎的，其实没事，不能凉了吃，所以他们刚拌的。就热的，多舀点啊，你舀点。哎呦，我看着都香。香吧？香，拌的还不错。哎呀，真香哎！真香，真香。谁还想吃一口？这马上一说香，就马上有人想尝尝了哈。不尝了。尝尝，这就2勺。您想着好吃的话，您拿着吃。好吃吧？哎呦，尝尝你们说的好吃，说的我这都口水都出来了，不得了了。是米饭吧？是猪油拌饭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吃八宝饭的时候啊，蒸出那米亮亮的，猪油你弄出来，再蒸出那八宝饭，绝对比不搁那好吃，味道不一样，它又不粘。要就是糯米不搁油的话，你再蒸它就粘在那碟子碗上了。您搁一点油以后，它不粘了。王老师不得了了，您回头看看，那后面没人听了，全吃呢。这还是猪油的魅力挺大的。当然了，那香了。对。所以说这个猪油就是很多东西不能替代。对。但是呢，它又有就是大家担心的问题。所谓的胆固醇高，这个东西呢，我觉得呢，刚才这个观众提的特别好，就不是说我们提倡这东西它是有好处，完了你就每天用猪油来炒，而是说不要丢掉它，对，就偶尔的，或者说馋了来一次，别把它当成那个说是好一点沾不得的东西，别吓着，别吓着，你想自己来人就这么用，对，难。你反而是现在的人坏的这上面，这个说胆固醇高啊，什么油脂高，是因为什么？我们现在的食品太丰富了，这炒菜用了好几千年了，没事儿，它没事儿吧？但这东西还是。所以在我这印象里，小时候那个吃那个猪油烙饼啊什么的，这印象就抹不掉。看来你们家天天给你吃这个猪油烙饼，油渣。上台以后你已经提了100多回了，这个猪油烙饼，油渣松花饼。对，那个时候就只有过年了，这个或者家里来客人了才吃，所以印象特别深。猪油具有滋养五脏、美容养颜的功效，在点心中加入猪油，口感会更加酥脆。猪油虽然含有较高的胆固醇，但偶尔食用并不会损害健康。除此之外，猪油还有哪些神奇妙用呢？接下来，2位老师继续为您讲解。我们看看啊，这个猪油都能做点什么好吃的？这风油膏这看不是吃的吧？不是，它是等于药，不能是平常吃了啊，就等于当成一种药膳吧。哦，替代秋梨膏，替代止咳药。啊，还止咳呢？它就是养肺止咳嘛。哦，哟，这好哎。给大家讲讲是吧？用生猪油，就是我们建议呢，你这个我们写的120个啊，我觉得你初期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量，30个、40个都行。就是它的材料就是生猪油、蜂蜜加米粉，把这3样你等量的给它搅在一起。搅在一起以后呢，然后呢把它给搁到锅里头，
熬成什么呢？就像那个我们做分糕，做这个米糕似的，不要给它糊了，让它有一种那个松软啊，成膏就可以，凝固的哈，凝固的，然后给它收藏起来，收藏起来，等凉了以后收到冰箱里头，每天可以吃个1、2勺。应该很香甜，香甜，做一个，但是呢，不要拿它当主食啊，它毕竟它的油脂比较大，而且它主要是我们是为了这个补肺止咳，润肺就润肺，养阴润燥，尤其我们在秋冬季，很多人咳嗽，是吧？都知道不敢，虽然自己干咳，但是又不敢吃止咳药，不敢吃这个止咳糖浆，怕它有副作用，对，是吧？那怎么办呢？咱们从这个食疗上想想办法。炖秋梨也是一个办法，但今天咱们就着咱这话题，做个猪油膏，就叫风油膏。风油膏也具有这个养阴润燥的作用。所以这个去火呀，你不是说光是这个用吃的寒凉的东西就进去了，因为咱们中医讲叫什么呢？叫这个外边的这个寒火入体内就成燥。对。而有的人呢，比方说他老是吃这个梨啊，他的可能身体比较那种，他不太适应，对，虚弱了，他可能就不好老吃梨，对，肠胃不好的，那你不如吃点这个风油膏，它有补益的作用。这个里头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巧用动物油带您轻松远离疾病困扰。每个冬天冷天的时候，你吃1礼拜吃2回这个，冬天你不怕冷。我小时候一点到底，我容易点到底发炎，就拿那筷子蘸点猪油，我爸这方法好了。南方有一些人长期的有冻疮，它能够治这个陈旧性的这个冻疮，解百毒、除便秘，美味香油，您挑对了吗？建议大家，第一，不要贪便宜，现在可以用香精，一般的清油用香精兑，用颜色兑勾兑，好色不行，好味儿也不行。传统的香油，它那味儿显得很油腻香腻的。稍后，王凤琪、王伟老师。再给大家介绍一个简单的方法。当有的人比如说觉得这个嗓子这儿老有痰上不来，咽也咽不下去，还有一个呢就是悬雍垂水肿，就是小舌头肿了，觉得这儿老堵着，上不来上火。那这个大夫开药挺困难的，有一个办法，你就拿这个筷子，蘸一点这个油，猪油。其实他是说生猪油啊，其实熬熟的都是它熟的，对，不是那大板油那，这个是蘸一点这个，蘸一点盐，你点在那个小舌头上，点在小舌头上，它会咸呢，蘸着油它会流点哈喇子，老百姓说它流点口水，流完了它有很好的消肿作用。这个我们痰也给带出来了，把痰也带出来了。我小的时候老这么给我治扁桃体发炎，扁桃体发炎的时候，您这个点点。我小时候一扁桃体，我容易扁桃体发炎，哪有像现在马上上医院挂吊瓶？对啊，就拿那筷子蘸点猪油，我爸这方法好了，半天就好，消炎特别好。我婆婆一个方法是用猪油，什么小孩磕了碰了，抹点猪油，说那儿就消肿啊。实际消肿最好的是香油。哦，那磕了碰了抹香油，你抹猪油不行，因为它这凝脂了，它不容易化。香油，你这好抹一脸的猪油，走哪腥了吧唧的。香油它走哪闻着香。养生小贴士：自制风油膏，将生猪油切块，与蜂蜜、米粉同时入锅，煎熬成膏状，每次1勺，放在口中含化，可有养阴润燥、补肺止咳的功效。当咽喉发炎时，还可将猪油和盐混合涂抹在喉部小舌处，可以快速消肿。我们再来看看另外的一个用法啊，猪膏酒。这个呢，它是一个方子，这个可不是我们出的，这是古代就有这个用法。它也是用猪油、用姜汁和米酒。米酒就是我们喝的那种甜酒，不是我们的白酒，就用米酒。这个多少克大家就看就行了。就先把这个姜汁榨成汁，完了跟这猪油在一块儿，给它熬开、化开。最后呢，倒出来这个姜汁和米酒搅拌在一块儿，
给它煎熟了就行了。这个呢，一般的呢，它主要作用是滋阴降燥，有养筋壮骨的作用。就是说它有，你现在的说所谓的壮骨作用，就是现在我们常说的有补钙的作用，就是能够壮骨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说，比如说他说过于劳累啊，四肢没力啊，这个指甲呀不能长期的站立啊。但是这个呢是属于就是保健养生的办法、补救的办法、辅助的办法，不是药。不要说您有这病了，干脆我不吃啊，我就弄这个不行。我们再来说说牛油。其实说到这个牛油啊，我觉得是西方用的比较多，他们很多这个牛油的一些产品啊，就是我们就是有时候出去的时候吃点哈，什么黄油啊什么这吃也觉得口感还行。中国人其实牛油啊，我觉得就少数民族吃的多。对，少数民族，牛羊多。还有咱们北方的那个小吃，牛油炒面。牛油炒面，你看这炒面，你要干炒也行，对，不香。它一定是牛油炒面，冲出来以后那味道特别香。牛油这他说炒面，我给大家介绍2种炒面。一种呢就是我们把这个面一定不要用高筋的，也不用细的，全麦粉最好。那个面越细，炒出那炒面不香，它一定要粒儿大。你炒快熟的时候，你搁一点牛油，不粘锅。完了以后搁点芝麻呀，搁点核桃仁，开水一冲，搁点红糖，那简直了就搁点桂圆干就好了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少数民族吃的，是什么呢？牛油搁得多，也是这个炒法，青稞面什么炒，完了以后多搁牛油，完了这个面呢搁在一个碗里头，它就凝住了，因为油多嘛。完了以后扣出来，每天早上切成末儿。给它熬成糊冲就不行了，就给它熬完了，搁了点葱花，搁了点盐。你每个冬天冷天的时候，你吃1礼拜吃2回这个，冬天你不怕冷。这是西北人、西藏人、内蒙人，对，都是这种吃法。对，人家叫油茶，不叫油炒面。对，我们那叫油炒面。这个油茶最好的办法是什么？泡油条，泡麻花，泡那个麻花。您这还是油饼加油条？那不是，这个是因为我在西北工作时间长。您在西北工作时就吃。我给他搁在北京，我妈带着净吃鸡蛋黄，不吃这个。所以我就说呢，就是说这个炒面呢，同样都是炒面，但是我们国家太大，各地不一样。对。所以呢，不是说介绍这种方法，我们这不吃这东西，我介绍这个，你尝尝试试。人家经常吃这个，我再给人讲这个，这就废话。所以呢，我们呢在讲这个营养的时候，也要懂得这个道理，就是适合各个地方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。这个牛油呢是这么炒面，我们大油就不用这个炒，没有用大油炒面，它不用牛油，因为什么？它炒出的香。这个呢，它就是另外一个香。对，它不叫炒面，那个太腻了。对，太腻了。所以刚才老爷子讲这么多，你总结出来这个牛油，它就是做一个提高身体，暖身，就是提高的人体的整体的这个免疫力和这个身体的这个素质。所以你看咱们或者说是说的通俗一点吧，那你看这小孩从小他吃牛油制品的，牛肉长大的，他身体特别强壮，对，不一样，他抵抗能力啊，还有他这个就是抗击打能力，还有他这个在成人以后很少感冒，很少就是被这个流行性的病给他击倒，有关系啊。它有很大的关系，身体壮实。因为这西北地区，这个我们都知道以前的生活情况的吧，包括他们游牧民族，他靠的什么取暖？其实就是靠这些热量。体质对，就牛嘛，牛制品吧。牛油我还给大家介绍个牛骨髓油最好。就是现在超市里有卖的一个骨头中间的那个，那个最好，就是说它营养力更大。这个骨髓的东西呢，中国人有一个说法叫以脏补脏，对，就是凡是你这个，比如羊蝎子呀、牛骨头油啊、大排骨啊，那个大骨棒里那个油啊，那是最补的。它呢说胆固醇高，现在有人说少吃排骨汤，那你嘌呤多，什么油大？我想这嘌呤多是多，问题它不是吃也都飙到我们身上了。所以你看这个东西呢，如果作为营养来讲，
是适度。作为饮食来讲，就是天天。所以我们把这些营养高的这些东西少吃，少量的吃是有好处的。如果拿它当饭吃，它就不好了。对，就我。但是你也别不吃。冬天的时候，因为你不吃，你吃2斤牛肉，不如吃一口这个。真是。你能天天吃2斤牛肉吗？你还不如每天吃半勺这油。所以这个营养的东西啊，一定要活。养生小贴士：牛油具有增强身体抵抗力、促进儿童身高及脑部发育的功效。牛骨髓油中的营养更为丰富，但其中含有较多的嘌呤，不宜过量食用。将牛油与青稞粉做成牛油炒面，在冬季食用可有抗寒的功效。这是牛油，其实说到这个牛油，就想到牛油果了。有人说这个西方的牛油果哈，它那个吃起来口感也是特别腻的，香香的。就它这个牛油果，他们说营养价值含量特别高。虽然那是一种水果，但是它为什么要叫牛油果？它里面那个营养成分高，包括那个腻腻的感觉，有什么相近的吗？为什么叫牛油果呢？它其实植物啊，它跟动物没关系。它就是因为它的肉，果实肉、果肉，它特别油脂特别丰富。对，我们今天也跟大家来说说牛油果哈，怎么吃。这个一定要买的时候呢，要稍微的软一点，别太硬的，太硬的你弄成泥。这个切成2半以后啊，它里头有一个圆圆的核，把它去掉，去掉。你看这个牛油果呢，就没坏，还可以吃啊。但是最好呢，你要买牛油果的时候，切开以后全是这个绿的，没有这个黑的。对，这黑的没坏，就是时间长了。你拿勺一弄，它很软和。就给它挖出来，挖干净。皮儿不能要，皮儿不要，皮儿不能吃，这别心疼。如果弄这个一个办法呢，就是给它碾碎。对。其实最好的办法，找一叉子，就叉子。对。叉子把这搁在底儿里头，别搁在碗里头。碾它。搁在底儿里头，碾碎它。弄这个叉子，倒上一点油，橄榄油也行，倒上一点油，撒上一点盐。这一般的不吃甜的。对。你用这个叉子把它这么碾成那和成泥。完了，那个面包稍微烤一下，在上面，你把它抹一下，加上馒头片也行，加上以后别有风味儿。来一块，它挺香挺腻的哈，你们那个绝对好吃。有的人不适应，来。牛油果是一种极富营养的高能量食物，果肉中含有大量的酶，可以加速脂肪分解，具有健胃清肠的作用。教您在家自制牛油果面包。选取外皮较软的牛油果，从中间切开，去除果核，将果肉捣碎，拌入少量橄榄油和盐，涂抹在面包片上，别有一番风味。这牛油果哈，说完牛油果呢，其实这牛油我们这扯到了水果上说一说，我们再来说说这个欢子油哈。欢子油真心这能吃吗？这个原则上不能入口，就是说有一些为了治病啊，有人也用这个，但是我们现在都不建议再用这个欢子油治病了。我贴外用听说过。就是外用啊，外用，它主要是比如说烫伤烫伤了，但是这个烫伤也限于这个。你的面积啊小一点的，这个程度别那么深的，是吧？这个在这个烫面轻轻涂一层，这个现在呢，一般你稍微的有点医疗条件的，都直接送医院了，对，也很少用了。现在而且家里一般也不会备这个，这个一个烫伤。再一个呢，其实它比较实用的是什么呢？就是现在南方有一些人长期的有冻疮的，这个比较实用。就是用它涂在这个冻疮的面儿，给它搓热了，让这个油完全吸收到皮肤里去，滋养。然后你就这个，比如说快到入冬了，秋冬季的时候，就开始用这个办法，它能够治这个陈旧性的这个冻疮。因为大家都知道冻疮它有记忆性啊，那你今年这耳朵冻了，明年还这样，所以主要是用治疗冻疮。而我发现就没裂过的人他就总不裂，就老裂的人就老反复裂啊。
还有我跟我爸也说过这个，他说他们主要以前是做治这个什么，就是这个在医术上，这个欢子油啊是治平弩的。什么叫平弩啊？就是当我们那时候拉一个口没有缝啊，没有缝，那皮没长上，那肉长出来，鼓出来了，凸出来。那用医学上讲呢，就是皮里头叫结缔组织增生，所以你长一个疤，有时候它这鼓出一块来，那皮长住了，它就不鼓了。以前不缝，拉一口，它里头长出叫平弩，鼓出来了，抹这个东西慢慢它能回去。叫平弩的作用。所以呢，现在这个真正的吃这个油呢，我觉得第一个就是野生动物的油，我们尽量的少吃。野生动物的，就像那个果子里，一会儿又有非典了，又有这那，这野味的东西啊，我觉得我们还少吃。养生小提示：欢子油不可食用，主要用来外用涂抹，治疗皮肤疾病。当出现冻疮、烫伤时，涂抹欢子油可以加速患处愈合。此外，将欢子油涂抹在伤口上，还具有平复疤痕的功效。说到这儿，我们再来说一说我们常见的植物油啊。我们先给大家出一道题吧，来，这是什么油？它性冷，善解各种毒素，百病能治，功难西数。什么油啊？香油。为什么呀？都说香油。来，您来说说，阿姨。哎，听您声音啊，回答。我说植物油啊是香油啊，香油在中药里边是一味药。哦，药食同源的。哦，真棒。怎么样啊，王老师？真棒，讲的真棒。掌声送给您。是一味药。其实我这加一句，我们贴的那个膏油，全都是香油熬的，不能搁别的油熬。这咱就准确的说是芝麻香油啊，芝麻香油，芝麻磨的香油，一定是传统的哈。当然，你念的这段它是《本草》里对它药性的解释啊，所以可能呢，咱们古人的表述啊，用咱们现在感觉好像有点吹牛啊，有一个百病能治，百病能治。其实咱分析起来呢，它不吹牛啊，因为我们现代人分析这个香油，芝麻香油啊，它的好处是什么？首先，第一条大帽子给你放在那儿了，咱们可以看看，保护血管，它富含不饱和脂肪酸，这个大家知道。我们现在的心脑血管的疾病，由这个心脑血管疾病是一个大科疾病啊，对，它能引发出来多少几十种病，对，所以你说它的这个好处，首先就是它的这个不饱和的脂肪酸是所有油里它是最高的啊。那你说它是不是就是善治百病了？对，对不对？说它跟什么橄榄油什么都可以媲美，这是中国传统。没问题，那日常通便这都是小事儿了。对啊，尤其说治疗这种习惯性的便秘，就是有的人是一种应激性便秘，或者是因为一些最近这一段身体不好了啊便秘，你吃点药。但有人他是一种老毛病习惯的，你吃这药吧，管2天用，过2天不管用了。对，哎，你每天早上喝半勺香油，你看看它这个既不伤身，又没有药的毒性，它又起到通便作用。最后一个就是咱们说它为什么说它这个功效难述？这个功效太多了，就是它有丰富的维生素 E。我们现在营养学研究出来，我们人体的细胞的再生，主要的功能就是维生素 E 的作用。所以这种丰富的维生素 E，让你的细胞再生能力强，再生能力高，那你自然就抗衰老。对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古人怎么样？真没吹牛啊，这是古代的我们经验的一个总结啊，然后加上现代科学的验证，他们正好是结合的。对，没错。所以我觉得中医有的时候特牛，那个时候也没有什么实验、化学分析，然后就是这种传承、实践，对，用人体实验吧，就是更高级了。对。但是也希望大家别拿香油炒菜，不好吃。炒菜了不好吃，你点一滴香油它就香。对，你要半锅香油就不香。对，就告诉你，好日子要悠着过，要懂得节省。好日子过了以后，就拿香油做菜，不但没有营养，连味道都没了。对，你别浪费。
其实说到这个香油，我还有一个疑问，就是记得小时候打香油，那时候都是散装的哈，到处飘着那个香油的香味儿哈。就现在都是罐装的，也能有时候闻到说，比方说那种手工作坊哈香油，就什么样的香油好？是越香的越好吗？巧用豆油，儿童除虫有妙用。通知豆油，肚子里有虫子啊，就是有挠虫、蛔虫，小孩疼了，肚子疼了，消积食包括，消积食都用这个办法。琳琅满目的食用油，养生功效各不同。小米油，还有这个大米油，大补元气，补脾胃，产后虚弱，你给他时不常的熬点这个。总的来讲，红花呢是活血的，大概有2种，一种叫草红花，一种叫藏红花。这是有什么关系？什么？就什么样的香油好？是越香的越好吗？这个挑香油的时候，这个现在电视曾经播过。现在可以用香精，一般的清油用香精兑，用颜色兑勾兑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第一，不要贪便宜。对，它多少斤香油，多少斤芝麻生产多少香油，它固定这个钱数。你别说这香油便宜，咱们来2瓶，不一定，指定有问题。第二一个味儿，现在我们这个买这个东西，包括饮料，好色不行，好味儿也不行啊，因为你闻着特别的香，那个东西不可能。不一定。其实过于的香啊，现在这个办法多了。对，说这个香我闻到过啊，就有一次我做别的一个节目，他特别找的那个就是假冒的香油啊，那个是香精勾兑的。我当时闻，它其实对于我们如果常用香油居家过日子，像今天咱们这个不一样。那个这种香油啊，就是传统的香油，它那味儿显得很油腻啊，香腻的。它那个勾兑出那个香油啊，醇香，你觉得不对，就不像入口的，就好像像化妆品的。当然这个假冒伪劣仿冒者，他是形形色色的啊，我只闻到一种，就是那种勾兑的。养生小贴士：香油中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可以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香油中的维生素 E 具有细胞再生能力，可以延缓衰老。此外，香油还具有润肠通便的功效。在挑选香油时要注意，不要贪图便宜，低价的香油可能是勾兑产品。另外，香味过浓的香油也不要选择，因为那很可能是加入了香精。这是香油哈，芝麻香油。我们再来说说这个我们日常生活中用的很多的豆油。豆油今天我们拿出来说，就是因为它常用嘛，像什么豆油、花生油，这是大家用的最多的。对，豆油的特点，我们跟大家说说，它对心脑血管患者比较合适。还有这样的一个特点哈。它这个豆油呢，因为它是豆子做的，那么豆制品的作用有什么？豆子有什么作用？它基本上就负责什么作用。所以你看它很简单。你比如说第一个，它味甘。所谓甘，中国中医说的甘，不是单纯的甜，是营养的意思。有营养，就是有营养，他就说用甘来形容。这个用这个辛辣形容就是发散的，用酸形容就是收敛的。所以甘呢，大家不要都是认为是糖，营养的淀粉类的东西都叫甘味的，有补的作用的。所以呢，它这个呢，甘味缓急，也就止疼的意思。你比如人疼痛，你给块糖，它可能就缓解了，就缓解急性的难受、不舒服，用甜的，它就这个甘味缓急。第二一个润肠，这个都知道，豆子就有润肠、宽肠的作用，它有油嘛，所以你把豆类东西榨成油了，它当然更有这个更有过油了。那第三一个呢，就是能够解毒杀虫。这个杀虫呢，怎么解释呢？其实我觉得还是排便的作用，就是能
滑掉这个，滑掉了，排毒嘛，它就泄掉。它这个毒你不能理解成我们现在那种中毒，对，那它解不了。就是我们古人尤其儿童的那个叫什么，体内有那个蛔虫啊，什么有什么蛲虫啊，这些东西，它配合一些小方子，它有这个作用。再一个滑肠的东西都有解毒的作用，因为你吃了不干净的东西，它都能给你滑肠排出去了。所以这个东西它是连在一起的。那么这个豆油呢，那么对于心血管患者来讲呢，排毒是养颜的，油又是软化血管的，而且它又没有动物的那个油的胆固醇那么高。对。那么在这里头呢，我们也得说，就是人家讲的也有一定的道理，就植物油跟动物油比较起来，它胆固醇适当的低一点，但是也不能拿这个油天天吃这个油，不吃动物油一样。对，那你现在，你比方说，有的人说，哎呀，我也不吃什么大鱼大肉啊，我这也那个，不吃什么动物油啊。一问在哪儿吃饭，饭店天天，你知道饭店我们都要出锅前一勺明油，那样的油一样，明发发的啊，只要是油都有这个性质。对，所以这豆油哈，我们再来看看今天豆油有什么特别的一些用法哈。催鸡豆油，这个就是古代啊，就是我们以前古代给这小孩治疗他这个肚子溜虫子就是有挠虫蛔虫，小孩疼了，肚子疼了，消积食包括消积食都用这个办法。所谓这个就刚才说的解毒驱虫，就用这个办法。把这葱白大葱不是小葱，葱白给它捣烂了以后和豆油给它调和了，用这个葱汁儿和这个豆油调了以后给这小孩空着腹喝，不要按照说每日一剂分2次喝，那小孩不爱喝，他这个葱白那个汁儿和豆油在一起挺刺激的，但是呢，因为小孩呢有肚子里有虫的时候他疼，对，所以你跟他说你有肚子里有虫子了，咱们不吃药喝点这个豆油。给你把这虫子打下来，它有这个作用。当然这是老年间的办法了。其实现在我跟你说，小孩不多，小孩蛲虫也好，蛔虫也好，都是东西不干净。对。现在都洗得这么干净，爹妈也得洗，又吃饭前洗手，一会儿就消个毒。孩子有虫子的很少了。对。原来这个孩子他脏，他不洗。吃的东西抓完土了，玩完了。家长也没工夫管，现在一个孩子几个人看。文明的，那小时候，而且现在都直接用那个什么了。我跟你举个例子，他小的时候就有蛲虫，他屁股老痒痒，挠完了，我妈也不给洗，那个不文明了。这个蛲虫是什么呢？就是那个小线虫，在肛门那儿，它是在体外排卵它就死了。但是你洗不干净，这卵又回去了。水果上也是这样。那么老人就有2个办法，第一个就是给肛门那抹一点香油，抹点香油，这虫子就出来了嘛。第二一个呢，就是把六神丸，中药里治嗓子的一个药，叫六神丸，塞里2粒，一次就好了。杀虫哈。所以现在呢，塞到肛门里啊，不是塞在嗓。这个是治中药多用啊，这个中药是治嗓子疼的，叫六神丸，相当于这还是六神丸，你给它塞里2个，它就好了。那现在呢，这个病见得很少了。对，我记得我小时候是跟着一个阿姨到她老家去了，也有蛲虫，那没有，老人没有，都小孩有蛲虫。去村儿，就是他们老家在村儿里面，就他们那个地瓜吧，挖出来就拍吧土，当时就吃了。你小孩你就跟着新鲜，去了3天，回家输了1个礼拜吊瓶，这也不知道是，我也记不清什么。我跟你说，所以你们如果有小孩，姥姥也好，奶奶也好，你看小孩晚上净哭闹，你别就抱到医院去，你先晚上点着灯，你看看他那肛门周有时候有没有小虫子。孩子闹不懂，估计那你甭上医院，你上医院他给你输液打针的。现在很少，你给它洗一洗，完了抹上点香油，你给它搁里6神丸就好了。养生小贴士：豆油具有缓解疼痛、润肠通便的功效，是心脑血管患者的首选用油。取葱白30克，豆油10毫升，将葱白捣烂取汁，与豆油调和制成葱汁豆油，可以缓解疼痛、驱虫消食。
接下来再说几种油，你说它是油吧，它也不是油。对，就比方说这个小米油，这都知道有营养，什么孩子小时候啊，什么坐月子呀，老人身体不好的时候啊，就小米油，还有这个大米油，米油啊，米油。其实我们叫这个米汤，对，米汤，小米汤、大米汤，咱们看看大屏幕就能看到。对，它虽然都是米这个熬出来的油啊，就自己家就能熬，但它效果是不同的。其实呢也是跟这个本身的这粮食作物的性质是接近的。小米大家都知道，本身小米饭它就是补益的，对啊，滋补的。所以它做成这个小米这个油啊，这个煮米这上头这一块也是补胃、大补元气、补脾胃，产后虚弱、大病虚弱，小孩子呢容易脾胃弱，小孩不爱吃饭，或者吃完饭以后就爱拉肚子的，你给他时不常的熬点这个，啊，一个礼拜隔3上午熬点都没问题，它不是药，很补，对吧？大米油就是用大白米。我们所说那个精米，熬出来那个，它的做什么呢？清热。对，这个特别推荐就是什么呢？咱们秋冬季，很多人这个感冒，不管是风热感冒还是风寒感冒，在感冒的这个发病期，您就别一边吃着感冒药，还一边吃着涮火锅了。对，您是吃感冒药完了以后，建议啊，除了正常的吃一些这个正常饭食之外，喝点这个米汤，每天早上就熬点米汤，每天喝点米汤，这清热，或者晚上也行晚上也行。对，这是这2种，这米油，其实这边这些油吧，也是似油非油，就比如红花油我们都要外用，还有红花提的，然后现在也有这种油，红花籽油，说保健功效很好，这是有什么关系、什么区别呢？这个呢是这样的，这个红花油呢，它是医用的，是用红花制成的油，那个呢是把红花的籽榨成的油，它两回事儿。但是总的来讲，红花呢是很活血的，是个活血的。我们中药里头都有，大概有2种，一种叫草红花，就是不值钱，对，就这个；一种叫藏红花，也叫西红花，这个就贵得多，比那个这个你看草红花颜色也不太一样，颜色不一样，而且呢，这个呢就是藏红花，你闻起来它有一种那个腥的那个腥味道，这个就挺腥的。这个草红花呢就没什么味道，对，这个是2种。那么它这个现在呢，我们从这个油上来讲呢，它用红花籽榨的油，那么它也就是说具有活血的作用。所以现在人说你少吃油，但是血脂高，什么血粘稠度高，又说你吃点红花油，可能它也有这个作用，红花籽油，你可能也有这个作用。所以这个呢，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如果你比如你信这个，偶尔1礼拜或者1个月你吃几次可以，但是你别因为血脂高、血粘稠度高，你从此以后不吃各种油，咱就吃红花籽油，那我说也未必就能把你的血脂化掉，还是要全面的看。所以我就告诉大家，凡是这种的油，它肯定都具有红花的这个作用。那豆油也有润便的作用，但是你还是说综合的看。对，所以我们不是说推荐红花籽油多么好，我可以告诉你，红花籽油肯定比这个一般的这个豆油啊什么要贵得多。那肯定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跟你的心里来的。跟你的心里来的，它产量也少，产量也当然少了。你红花有多少？红花籽有多少？这么点小籽要榨出来2斤油来，得多少钱呢？所以我说啊，要买对的不一定买贵的，买对的是，但是要适度适量。在凡是有治疗作用的这个东西，你别净听商人的，你听大夫的。听商人呢，他就说特别好，你听你大夫的。我们的大夫里头呢，你最好找我们这老一点的，
我太年轻了。让您找您别找您儿子。不是你找他了，他就捡那个最新的，我就是捡最新的。橄榄油肯定好，橄榄油、胡麻籽油肯定好。接下来我们的话题就是这个父子不同时代的这个不一样，正常，不一样，很正常。我就相信老的，他就相信网上的，相信越先进的，越新中的我在用。这样的话呢，就是说把传统和现一个年代的人，他有这个时代的一个文化一个背景，对，就我们还是要根据自己的一个接受的一个程度啊，怎么样去选择，包括这个吃油。这么听两位说完，我就会觉得其实没那么难选。你实在不行了，您家里弄上几瓶哈，3、4瓶、4、5瓶，现在条件都好，老百姓是花大的吃。对，你天天吃一个口也腻啊。对啊，今天我们吃点这个，明天吃点那个。今天我想到养生保健了，我来点这个什么红花籽油也好，或者橄榄油也好。改天我又馋了，那我就弄点猪油吃两口嘛，对吧？没问题。谢谢两位老师，谢谢。